Hello，大家好，今天是3月24号，美股盘前行情快报，我是阿哲，我们又再次见面啦。美股再次迎接变盘，阴阳交错模型又出现了，这次会是变盘低点吗？还是跟上次一样为反弹高点呢？昨天的反弹是对上周五抄底美股的同学一个左侧的奖励 ，APP 也是买入上涨，但右侧市场还未真正的止跌，仓位控制千万不要大意。特斯拉也很有可能只是一个反弹。我们看到今天的行情图板。那么首先我们看到本期视频的行情目录，今天是市场观察纳斯达克指数第306期的视频。那么阿哲依旧会通过以下的3个部分讲解本期视频美股的盘前观点。那么第一部分还是最为关键的指数的分析。那么阿哲会告诉大家有关阴阳交错模型的一个使用。当然，如果您是老同学，那你应该知道为什么现在是一个变盘点。如果是第一次观看的同学，就一定要认真听了，这是一个很有意思的方法，可以让你发现很多市场的高点和低点的地方。第二部分我们会讲到日内15分钟的变盘点，短线日内做短线的。那么日内做短线的同学可以关注这一部分。那么第三部分我们会讲到标普、纳斯达克指数和道琼斯三大指数的日线目前是什么环境。那么明白了目前美股重要的指数环境之后，我们再去做个股的解析和交易会更加如鱼得水。在第二和第三部分，阿哲会讲到特斯拉、英伟达、比特币、Huawei、谷歌、甲骨文、MSTR、微软、博通、AMD、HOD、APP、SOX6、Circle、Meta、OKO、PLTR、Coin、美光和亚马逊等以上的个股标的，希望对您能够有所帮助。当然，如果您是首次观看阿哲视频的同学，阿哲做一个简单的温馨提醒，你会看到我们视频当中有比较多的目录内容，所以阿哲视频一般会偏长时间。当阿哲知道不是每一个部分每一个内容您都感兴趣，所以也专门设置了一个时间轴，所对应的任何视频当中的所有内容都有对应的时间，大家点击跳转可以快速的阅读您最想要优先观看的那一部分内容。希望这一个设置能够帮助您节省一些时间，解决您部分的烦恼。不过阿哲唯一的建议是，我们的第一部分是千万不要跳过的，因为它是本期视频最核心的，也是阿哲往期每个视频当中最核心的一部分内容。接下来我们先看到第一部分，叫做阴阳交错模型。什么叫做阴阳交错模型？它是一种用 K 线单纯只看 K 线的颜色，红色、绿色就能够判断出市场哪个地方容易有拐点，是高点，是低点，或者有时候是加速点，它的一个可能性。那么当前的市场就走到了这一个环境当中。我们先来看到纳斯达克指数的日线图表。当前这个图表当中是调出了一个指标，叫做一级变盘。如果您是财神同学，您打出一级变盘就可以把阴阳交错模型给标记出来了。在这个模型当中，你会看到头顶上有一些黄色的，或者说底下有一些黄色小点，它就是这一个方案所体现出来的变盘点。那么当前最新的这根 K 线，它也出现了这个黄色小点，说明这里也符合这个方案的方法。好，那么阿哲给大家去揭晓一下这个方案它是怎么去标记出这个点的。其实很简单，就是通过 K 线的颜色，当市场产生了两组阴阳交错的颜色的时候，比如说第一组它有一个阳线，而后是阴线，当然这里阿哲指的是绿 K 和红 K 颜色上为主。好，那么第二组它是不是又是一个绿 K 和红 K？ 好，只要有这么两组绿 K 红 K 绿 K 红 K 交错出现的，每天是吧都和昨天是不一样的，这种情况下产生，它就是阴阳交错模型的基础排列。当然有同学说，那这个颜色反一下可以吗？也可以，你也可以先是红 K 再绿 K， 但是第一组的颜色和第二组的颜色顺序是要一样的，就不能说你绿 K 红 K 之后来一个红 K 再绿 K， 这是不行的。只要出现这样的两组颜色交错同样顺序的一个 K 线，满足4根，这个时候就说明它进入到了阴阳交错模型的基础排列当中。而它什么时候会迎接变盘？市场当中当把它的颜色规律给打破的时候，就会迎接变盘。比如说这里是绿色、红色、绿色、红色，下一根 K 线正常按理来讲是不是应该是绿色？因为昨天是红，所以今天应该是绿色。好，那么这一天却不是绿色，而是红色，所以这一天就是打破了之前4根 K 线的规律，所以这一天就是一个阴阳交错模型的变盘点，也是我们上期视频，也是我们前期视频有讲过的这个变盘的时间窗口，就是这根 K 线。当时我们说这种阴阳交错的变盘要怎么去判定它是个变盘高点还是低点，是不是根据市场之前的一个动作？如果前面是一个涨的，这个变盘点很有可能是一个高点；如果市场是跌的，那么这个变盘点很有可能是个低点。
好，所以当时我们说这个地方很有可能是一个变盘高点，因为它是一个向上的一个动作。好，另外一种判定的方式就是更右侧一点，我不管它当天是高是低，只要它后面是跌穿了这根 K 线的低点，我就认为它是一个变盘高点，而市场会往下去运行。我们来看到前期这些变盘点，这种变盘的一个结构，其实它过一段时间其实就会产生过一次，当然它不是说很频繁，大概1个月会有那么1-2次。好像曾经这个地方其实也产生过，它是不是一个变盘点？前面是不是也是红绿红绿红？本来应该是绿的，这一天变成红，所以这一天又是下跌暴跌的，它又容易是不是变盘低点？好，我们再来看到这个地方是下跌后的反弹，它这个变盘点大概率是不是变盘高点？好像这个地方它也是一个下跌后的反弹，本来这里应该是看个变盘高点的，但它第二天还在涨，所以右侧就可以晚一些去判定，左侧可以去高抛一部分利润，而你发现第二天还是上破，这个时候可以继续看涨，甚至把仓位加回来。好，这个地方是不是后续成为变盘低点上涨？上涨之后，像这个变盘点是吧，高位出现，而后当时这里也有升级九转，所以这根 K 线又被跌破了，所以这个地方是变盘高点。反弹一波，又来到了一个红绿红绿，这一天本来是红的，变成绿色，第二天是冲高回落，而后跌破，所以这里是一个变盘的高点。反之，后续又出现了绿红绿红，这个地方下一根本来应该是绿色，却是一个红色，所以这一天它是变盘点，下跌中遇到，大概率是低点，而后你也可以等它突破，突破之后可以看涨。所以这是我们所说的一个变盘高低点，阿哲认为它的一个胜率或者说它的研判性还是不错的。像之前这里出现了变盘点之后，市场往上破，认为可以是延续变盘，就是说可以继续看涨。但如果你发现一个变盘点出现上破之后又往下破，那你要注意了，它这里可能也是个变盘高点，只是相对有些偏移而已。所以有时候会出现这种情况，就需要我们去修正一下。那么当下我们再来看到市场是不是出现了一根绿 K 红 K 绿 K 红 K， 下一根 K 线本来应该是什么绿 K 线的，但它却是一根红 K 线，所以这一天是变盘点，而变盘点是向上的波动的，所以这个地方又是个长上影线，那么这里将容易成为一个变盘高点，是我们现在的一个判断，跟前面这里的逻辑是一样的，因为它是一个下跌中的反弹预见的，所以是变盘高点的概率更大，是吧？下跌反弹预见，所以是变盘高点为左侧的判断。那么前面升级九转抄底买进的同学，这个地方是不是出现红色 K 线之后，你知道变盘点了，是不是应该把之前的利润高抛一些？而作为右侧同学，那你肯定不能在这里随便加仓，你得要判断一下这个变盘点是否是高点。如果是高点，是不是可能还有2次回踩给你去买的机会？好，如果它不是高点，它的动作在后续就应该干嘛？有一根阳线，收盘价突破它，那么我们则看变盘低点，因为前面经过一波下跌，所以这种可能性不是没有。如果后续有一根阳线突破它的高点，那么记得顺势右侧就可以进场加仓了。那么以上就是我们对阴阳交错变盘模型再一次的复习。第一部分讲的是日线的变盘，好，第二部分我们看到日内的变盘。所谓的变盘其实就是阿哲认为市场容易出现高低点的一个时间，如果是日线的一个时期，如果是日内15分钟我们所认为的一个时间了。每天的盘前广播当中，阿哲都会去发表一些关于盘前的一些看法，比如说日内哪一个地方容易有变盘，以及一些观点。像昨天其实我们在盘前广播当中其实也讲到，市场目前的一个下跌虽然是暴跌，确实是比较恐慌，外部因素也比较乱，但从时间预测的角度，其实处于一个低点时间，其实还是符合左侧抄底买进的。那如果周五左侧买进的同学，你什么时候要考虑可能高抛有风险？那是不是昨天开盘就大涨？那大涨的时候，我们要注意第一个变盘点是谁呢？3月23号，阿哲写到第一个变盘点是10点30分。那么到了10点30分，我们是不是要注意了？特别是做短线的，一波加速到了变盘点啊，而后这个变盘点就出现了滞涨2次见头，是吧？这种行为，那你要知道这里是变盘高点的概率就极大，这个地方其实就是短线的一个高抛获利点。如果用这个变盘点，你可以能卖在一个高点，同时它是不是也有左高的压力？空间、时间都满足高点的形成，那么这个地方其实是第一次的高抛点。好，市场的后续下跌反弹到2点15分的时候，又遇到了一个变盘点，这个变盘点也是高点附近，市场后续出现了一个回落，所以这是我们在日内去做交易的时候也可以去关注的。当然，日线上你要做一些获利了结的动作，有时候遇到暴涨暴跌，也可以根据日内变盘点去做一些获利的高抛或减仓。接下来阿昭讲一下下一个变盘点，就是今天的第一个变盘点。今天第一个变盘点是
阿哲这边的21:45，也就是说是晚上9点45，第一根美股开盘的 K 线，美东时间9点45。好，所以第一根 K 线就是变盘点。这个时候我们就要判定了，什么情况下可能市场会再次走弱，那么它就证明目前日线的阴阳交错变盘点可能是高点。好，这个时候我们要去判定，它如果是变盘点，市场它会怎么去走？我们要去推演一下，就有可能今天是不是开盘还是往下跌的？好，如果往下跌，那么第一根15分钟 K 线那附近容易见到低点，这是我们先左侧判断的大概率事件。一旦上涨到一个变盘点，容易是高点；下跌到一个变盘点，容易是低点，这是我们提前可以判定的。所以大概率事件下跌，那么这个地方第一根15分钟 K 线就容易见低点。那什么情况下意味着它不见低点，甚至可能会有更强的下跌？那么就要用我们之前这个变盘点来做个案例了。之前这里是不是也是一个下跌遇到的15分钟变盘点 K 线？当这根 K 线之后它没有任何止跌，它第二根 K 线还在加速下跌，这是很恐怖的。就一个下跌到了变盘时间的时候，它不见到低点，反而继续下跌，说明它这里可能是一个加速点，而不是一个短期，而不是一个低点变盘，说明空方很强，它甚至可能是高点变盘。只是高点在这里，它只是高点在前面，它属于高点提前了，空方很强势，上涨时间走少了，下跌时间就多了，所以这种情况下就要小心的。所以如果今天开盘是下跌的，那么第一根 K 线后没有出现明显止跌阳线，而是继续甚至更强势下跌，这个时候你要知道了，有可能高点提前，那么开盘的那一会儿就有可能是还有加速下跌。那我们要等到下一个变盘点再去关注是否是低点变盘，去做低吸或者说做一些短线的交易。那么在此之前做多的可能就不能再乱下手了。反之，如果下跌过程当中遇到这个变盘点后是有明显止跌阳线或底分型产生的，那是不是我们可以知道这种地方有机会产生短线的日内的一个交易买点？所以这是我们对于下跌时遇到变盘点的一个解释。如果上涨，那就反过来一样的，如果上涨遇到变盘点有顶分型产生，是吧？有明显的阴线产生，这种说明是高点的可能性更大。如果出现上涨的变盘点，但是第二根 K 线还在加速，这个时候就有机会了，说明低点提前，多方强势。这是我们今天的第一个变盘点。而后其他的变盘点，阿哲会在今天录完视频之后去进行计算，而后在美股开盘之前会写在盘前广播当中。大家如果是财神同学，或者说是订阅粉丝同学，那么在盘前阿哲会发在 TG 的频道当中，大家记得去阅读。以上就是我们关于日线的一个变盘点，还有第二部分的日内的一个变盘点。希望这两种变盘点能够为大家提供一些帮助和对目前的美股市场有一定的认识。如果您是位老同学，那么听到这里可不要忘记为阿哲视频点上照常的小红心，点一下您宝贵的点赞。当然，如果您的时间相对是宽裕的，也可以在我们视频底下留下您的宝贵评论，亦或是建议。如果您是一位新同学，首次观看阿哲视频，那么阿哲希望大家不只是评论或者说点赞。如果阿哲视频对您是有帮助的，那么阿哲很希望未来我们可以长时间的一起学习和一起交流。所以阿哲也希望大家能够在视频底下点击订阅按钮，在点击之后，您会显示一个已订阅的日样，那么就说明您已经成为阿哲讲机油频道的订阅粉丝观众了。我们未来就可以一起学习机油分析和交流美股行情走势。当然，同时大家也可以把这个全部铃铛都点开，只要点开之后，阿哲的每一期视频更新的时候，就会第一时间通过弹窗方式通知您，您就不会错过阿哲的每一期行情解析的内容了。同时也为了感谢大家首次相见就能够订阅阿哲频道，那么阿哲对于新订阅同学一般会有4重福利进行赠送。第一重福利就是我们刚才所讲的美股的盘前广播，阿哲基本只要美股开盘都会写。写到现在也有1年多了，基本上也是专门给我们财神同学、还有新同学、还有新订阅同学进行一个收看的。所以如果您是今天刚订阅阿哲同学，您在订阅之后，可以在我们目前视频的右上角有一个弹窗小卡片，点击对应小卡片，那么可以找到阿哲的助教老师，跟助教说一下您是今天刚订阅的同学，那么他会告诉您怎么去领取我们的4重福利。接下来我们来到第3部分，3大指数的日线分析。那么目前我们所看的就是3个指数的一个图表了，分别是道琼斯、纳斯达克和标普500。大家如果是订阅同学找到助教之后您同时也可以去领取一个我们的一个指标模板，叫做赛趋势图。这个模板是一个各种指标的组成部分，可以让我们看到趋势的一个变化，它也是我们的1重福利。大家找助教安装之后，就可以看到目前跟阿哲一样的一个
面板了，您可以看到，目前的一个美股市场其实都是一个下跌趋势，只要这一个图中的黄色飘带它保持，就说明目前的趋势是下行的。所以我们对纳斯达克指数是分析了很多，从这一个黄飘带开始以来到现在，我们是不是一直说的趋势已经走为下跌？它不能够像之前紫飘带那么我们随便的去低吸去买入了。所以这种黄飘带当中，我们只有2种思路是比较好去做的。一种左侧的市场确实下跌超跌了，出现什么信号了，我们去做反弹，是吧？某些支撑回踩有效了，做一些反弹。而更加保守的，但是这些都只能说是左侧相对火中取栗的一种方式，你可能下不了太多仓位，同时有一定风险性。对于右侧来讲，第2种方式就是等这个飘带重新转为像之前这种紫色带，重新站上突破这个黄色带的压力，后续可以更好的去加仓。很明显，目前市场不管是道琼斯、纳斯达克还是标普500都不存在这种转为紫色带，右侧安心能够做多的一个环境。所以目前市场不管怎么样去出现做多机会，怎么样出现上涨，它最多算是一种左侧的买点。左侧买点一般就是仓位千万不能随便去加太多加太满，而后你要知道你做的是一个反弹，除非有那么一次上涨特别强势，直接把这个飘带给击穿了，那我们再另说。但目前为止是还没见到的。我们在这种环境之下做左侧，你最好就做超跌反弹。那么怎么样去做超跌反弹？那么在上海趋势图当中有3种 K 线信号代表市场有机会出现超跌反弹，一种是这个钱袋子的信号，还有一种是这种蓝色 K 线的信号，还有一种是这种我们的白色 K 线的信号。当然如果信号之间叠加就更好了。好，比如说这个钱袋子出现，如果它的高点能够被突破，说明这个地方有机会出现超跌反弹。好，蓝 K 出现突破超跌反弹，目标是黄色飘带。好，当下又有一个钱袋子，我们要知道的是右侧的或者说左侧之下偏右侧的买点是突破钱袋子，收盘突破，所以昨天纳指是没有突破的。而我们看到右边的标普500是吧，它有一个钱袋子，有一个白色 K 线，但是它也还没有突破，这根 K 线还是一个关头阴线，所以目前不管是纳指还是标普都没有出现很不错很准确的左侧超跌后的右侧买点，它当下还只能算是一个相对弱势一个反弹。唯有道琼斯开始出现了一些不同的反应。首先底下出现了一个三财柱的一个迹象，好，而后上方有一根阳线收盘突破了白色 K 线和这个钱袋子，所以3大指数当中标普所对应的一些个股大家可以去关注，它是相对强势的。3大指数当中提前止跌的也是它。好，那么反弹的空间一般也就看到飘带和左边的这个缺口这里，所以目前3大指数唯有道琼斯出现超跌反弹的一个迹象，并且已经确认超跌反弹的开始，但纳指、标普都还没有，所以3个指数只有1个产生机会，另外2个更重要的一个指数还没有。所以大家记住了，当下很多时候我们会判定为相对的弱势的反弹，机会还不明显，右侧还不完全止跌。以上就是我们对于美股市场指数的一个分析了，也希望通过阴阳交错、日内变盘，还有指数的日线结构分析，对大家能够有所帮助。那么接下来我们将来到第2和第3部分的个股解析环节。不过在此之前，阿哲再郑重的为我们新订阅粉丝同学再介绍一下，我们如果是今天订阅了阿哲，那么这4重福利具体有什么？大家也可以做个截图发给我们助教老师，可以跟他对应去领取一下这4重福利。第一个是我们的上海趋势图的主图模板1周的体验权限，也就是说刚才阿哲在讲解第3部分3大指数的时候用到的模板，有一些信号 K 线还有趋势的一个分析。那么在后续的个股解析部分，阿哲也会用上海趋势图来告诉大家怎么去使用和分析当下的很多个股的一个行情走势。第2部分就是一开始讲的盘前广播，里面有一些盘前解析，阿哲对于指数的看法，还有点位的预测，以及日内时间变盘点的公布。而对于第3和第4部分，就是一些实战的课程。那么阿哲和阿哲团队老师除了对技术分析有所研究之外，也有老师专门可以教学美股期权，并且是做期权的一个实战，在期权的一个使用上有10几接近20年的一个经验。所以如果您对技术分析感兴趣，可以关注一下第3部分的一个课程。如果您是想学美股期权的，也同样有课程会进行提供。所以订阅了阿哲的同学，阿哲也希望大家在今天开始，您就能够收获很多内容，以及能够不断的更加的在美股市场去进步、去学习、去精进自己的水平。
稍后呢，阿哲告诉大家这2部分课程它具体在本周的一个安排和课表的一个告知。当下如果您对于这4重福利目前订阅阿哲是新同学但还没有领取的，同样也可以在我们视频的右上角点击弹窗小卡片，找住要领取。一样的，在我们的评论区底下，阿哲也发了一条置顶评论，您点击评论区的置顶链接，也同样可以找到助教老师。这2种方式，那么只要是订阅同学找到助教，就可以领取我们的这4重福利了。接下来看到这个课表是我们的美股期权班，本周的课表会讲到美股在逆势当中如何掘金。我们的期权老师会用教学的一个账户为大家去实战演练如何在当前市场去进行一个以下4个课题的研究。怎么盈利不丢、收益锁定、被套不割、解套和成本优化，以及空仓如何做到机会的寻找，同时把这3种部分的策略结合起来，又如何在美股上当中去综合实战演练。那如果您是参与过这位老师的课程，你应该会知道，这位老师呢，在美股市场持续暴跌的这种环境之下，依旧能够把账户做到逆势增长22个点以上。所以阿哲相信这个老师的水平足以让大家有很明显、很不错的收获，特别是在近期美股市场下跌时，您没能够躲避下跌，或者说您并没能够做到特别好的一个收益，都可以好好认真学一下美股期权课程。那么这个课程是我们每天的香港时间下午的5点，而后下一部分就是我们的技术分析的一个专题课了。如果目前您对技术分析比较感兴趣，但是还没能够比较好的用于实战交易当中，本周我们在3月24号开始，周2到周5会讲到4部分的一个技术分析的主题，哪些形态交易的胜率更高，什么时间买股票更安全，如何过滤假信号和多周期共振交易法。那么这些课程的内容呢，技术分析的专题课会在每天香港时间早上10点。所以您订阅阿哲之后找到助教，每天早上的10点和下午5点都有课程可以学习，周2到周5。那么可以根据自己的爱好、兴趣可以去参与。那么希望在订阅阿哲之后，您可以快速的成长。接下来我们来到第2部分关于个股的解析了。那么我们看到第1只标的是特斯拉，目前所看的是特斯拉的一个日线图表。阿哲把之前所画的这一个通道线往下再延伸了0.5倍和1倍，就往下投射。所以我们依旧用前期的关键的一个中轴线去扩散，那么可以得到当下的一个特斯拉，它在跌破之前很关键的一个通道线之后是不是出现了破位反抽确认有效而后往下跌？好，为什么最近反弹，而且反弹力度还可以？它有2个技术面的一个观察点，第一个是这个地方是不是往下投射0.5倍的空间，所以这里有一个通道线的投射的一个支撑空间。另外一个就是它左侧是有一个缺口的，那么当下这个缺口是回补了的。我们在周1的直播当中还刚讲过，是吧？缺口的回补，如果是向上的缺口，一般会带来多方的力量的反馈，所以当下在这种空间位置上有反弹很正常。但是你要关注的是这个反弹它能够走到哪里，所以我们要知道它什么情况下意味着反弹特别强势，有可能会让它在这里得到支撑之后，确实有机会回到上方一个通道之上。我们要关注这个缺口是一个向下跳空缺口，很新鲜，并且它这一个 K 线还是个关头阴线，所以这里将是一个强压力区。如果特斯拉的一个反弹连这个缺口的这个关头阴线的高点都无法收盘过，基本上就是很弱的一个反弹，随时小心往下再破这个通道。假如它能够快速收阳线回补这个缺口，那有机会当2次回踩不破左低之后往上，我们再去看上方的压力，就有机会是一波跌到通道边缘的一个支撑，往上去寻找通道上沿一个压力的行为。这是阿哲目前对特斯拉的一个走势的研判，就先看缺口的下沿关头阴线的压力能过，那么就可以往上去看一下这个通道的一个上沿，就是反弹的空间。如果在这里就还是反弹的一个区间，只是说如果能走到通道附近，其实就说明这个反弹比较强，后续调整只要不升不破缺口，是吧？往上就有机会涨上去。但如果连这第一关都过不去，那基本上就是准备往下继续去升探了。所以这是我们要去关注的一点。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它的日线上海趋势图的一个表现，目前是日线图表。我们也可以看到特斯拉它有一个蓝色 K 线，而且反包了，所以这也说明之前的缺口还有通道下沿支撑是一个有效的。所以这种反包蓝 K 就说明它有一个反弹的需要。按照上海趋势图的一个分析，这个反弹需要正常是不会超过这个飘带的。所以之前我们所看到的很多次的下跌、超跌反弹，是吧？基本上都是针对于黄色飘带的反弹，没有一次能够突破黄色飘带。
虽然这种结构不可能一直持续，因为它如果是对于黄色飘带的反弹，一般就属于一波中期的单边下跌，而后反弹只是小级别的反弹。那么连续性的小反弹，它一般会构成一个大的反弹。那么这个大的反弹一般会把这个飘带给突破，甚至会转为紫色带。但是它下次跌破的时候还是会击穿，这说明它只是一个反弹的变化，它的级别改变。所以我们接下来先要看，就它这个反弹还是不是针对这个飘带的小级别反弹。如果是的话，一般过不了飘带；如果无法过飘带，就说明这个地方还是处于一波单边的下跌，它连一个级别的转换都还没有做过，就依旧还是单边下跌的一笔。那么接下来我们看到上方飘带的压力，它的下沿393.115，其实跟这个缺口是相对对应的，也刚好在缺口这附近，所以这里是一个重要的反弹的压力。如果它还保持跟之前一样的格调，那么基本上就还是一个弱势反弹，这个地方就很难过，或者说很难一次性过。所以对于特斯拉当下的一个判定，反弹概率是极大的，因为这个空间压力不是很好过，除非有一些消息面的配合，直接瞬间能够突破。所以飘带的上沿是402.068，这是我们可以去关注的。当然有同学也要看一下周线，我们也可以看一下周线，目前其实就是下跌已经到了9转，但9转之后还在延续下跌。我们之前讲过9后续其实还有一个9后13，是吧？所以如果它真要走到13，其实这个时间还是有点长久的，就没有那么容易到。现在才到第5个，离13还有不少根 K 线，所以9后还不止跌，往下可能要看到13。如果9的表现正常，就到了9可能就到高点，那这种时候就不用数13了。到了9之后，所以就到了低点；到了9之后就到了高点。所以当下是到了9之后还在跌，周线还没有止跌，所以还有一个预期，可能反弹之后还有机会往下走到13，或者说震荡走到13。所以当下周线还不强势，因为9后还在跌，而且是加速跌了一根。目前周线的一个飘带也还是一个黄色的，所以整体趋势不是很好。我们再看到下一只股票是英伟达，目前所看的就是英伟达的一个图表了。英伟达昨天的反弹就一般般，它上方其实也有一个缺口，所以我们说这个上方如果带缺口，那只能是没有带缺口的。这种时候你反弹你要往上走强势，你就比别人多了一个关卡。所以最好找参与反弹的，你要做交易最好是找目前下跌最好是没有缺口的，会好一些，会相对更加同势于指数，而不至于弱于指数。那么当下的一个英伟达反弹很明显是弱的，它是一个弱势底分型，昨天还是收了一根同样的阴线，它还是在一个下通道附近的支撑有所反馈，但是反弹力度不强，所以在交易上我们不能随便去买入这种反弹，力度是比较弱的。我们看一下它的上海趋势图，目前所看的是英伟达的上海趋势图，它其实也走到了一个下跌的第7转，还没有到9转，所以最好再等多2天看一下。当然它也可以把这个9转打破，9转的一个判定其实就和4天前比1、2、3、4，如果今天收盘价过了4号 K 线的收盘价，那其实就说明这个地方是一个9转打破，但概率不大。所以8号 K 线大概率形成，9号 K 线也大概率形成，只要它这里不是强势反弹，是吧？所以英伟达它大概率会走到9，除非在这2天有一根不差的阳线。当然今天阳线得要特别强才有可能打破这个结构，9就跟5比，是吧？我的收盘价比过5就难度不是很大了。上方的压力就看到飘带是180.888，目前的结构不是很好，它的一个飘带已经往下穿过了这个龙门线，这里就会形成一个强势的压力区，价格它碰到就很容易走顺势下跌。而后它这种顺势下跌要小心，它是一个往龙门线一直在粘合的动作，这种情况下就要小心它这里是一个中期的转势，因为它的飘带一直是黄色的，和龙门线是交集的。如果往下压，那么股票是不是这一波下跌反弹之后可能还有加速下跌？所以这是要特别注意的。它如果要规避这种可能性，它得要往上站回飘带，飘带要去往上翘才可以。否则这种行为如果保持这种结构，它每次反弹是弱势，它其实说明还有机会去破这个平台，破完之后加速就容易去左边这种低点，或者说之前的这种缺口。所以英伟达当下还是偏弱势的。接下来我们看到比特币，目前我们来看到比特币的一个行情走势。比特币在高点变盘之后，市场下跌，而后在昨天产生了一些消息面影响，而后有反包的阳线出现，这个地方产生了一个底分型，但不算很强，因为它的左一是没有过的，所以左一依旧有压力，但是反包阳已经产生了。我们之前说过，在28号前最好不要跌破之前启动的连阳低点。好，连阳低点出现，而后回调有反包阳线，这个低点如果不破，能够在28号前是震荡的话，那么这里大概率是一个再次买入能够看左高的一个点位。
所以对于目前的比特币可以这么去看，当然先看到28的地方，最好这里不要是启动涨到28，而是在这里出现2次回踩到28会更好一点，买点可能就有很大概率能够把握到一个低点，所以这是我们对于变盘点的一个使用。如果是涨到，而且是连阳涨到变盘点，这里就容易是高点。它回调之后，如果是有2次探底来到28号，那么这里就容易是一个低点变盘。那么价格走势这里看涨，它就容易走一个 N 日结构，至少去探一下前高，所以这个地方将会产生一个短线的利润，所以我们可以安心等待反包阳之后的回踩动作。当然，如果它这里直接上涨，那就关注了28号有可能是另外的2次做顶，可能是一个高点。这是目前我们对于时间上的一个判定，而趋势上其实就还是一个长时间、长周期的下跌趋势。它这种趋势一般不会很容易被扭转的，所以要扭转这种趋势还是有很大难度的。当下的一个行情结构来说，还是属于周线的运线，我们讲过比较多次，所以它整体还是抗震荡。哪怕这一次能够启动，其实还是在运线高点之下，整体来讲只是一个周线下跌的停顿行情。目前的反弹感觉有行情，但其实一直以来都不强，都在之前周 K 线的大阴之内。所以这种底部行情机会就只能看个短线，不能看太远。看太远，你有可能获利无法落袋，可能反而会被吞噬。以上是对于特斯拉、英伟达和比特币的一个看法，希望对您能够有所启发和帮助。我们来到第3部分，第一只标的是 Core 位。那么当前我们所看的是 Core 位的一个图表，在 Core 位当中，市场其实也是保持着一个超跌反弹的一个状态，它整体的结构其实还是一个下跌行情。我们看到周线上，你就会知道它其实还是处于之前涨过一波是吧？上市的时候涨过一波 N 日型的调整，目前的走势虽然没有去破左低，但是还是在一个横盘震荡当中，所以周线的结构就会比较明显了，它是一波下跌的一个走势行情。当大级别来看是一个上涨回调，所以这里我们希望它2次回踩不要破左低，而后能够周线过飘带，而不是受飘带一直的压制，所以这个就是我们要去关注的，它能不能周线过飘带？周线的飘带它的一个上沿是 91.329。那么在这里我们可以看到，它最近是比较砍跌的，市场跌的那么厉害，它其实这个缺口一直没有补，反而有支撑，是吧？上涨回调，短线缺口有支撑，并且有连阳的发生，黄 K 回落的一个力度不强，是吧？所以支撑之后有上移，那么这种情况下说明阿哲认为这里去突破飘带的概率是比较大的。所以甚至激进投资者可以把它也作为一个买进的一个标的，或者博弈左侧启动上涨的一个标的，整体表现短线比较强。那么目标位可以看对于缺口的一个回补，目前的缺口大概回补一半，可以作为一个小目标，是吧？短线看一个缺口回补，左边突破走高，你的防守位是不是就可以把下方的缺口支撑做防守，收阴跌破做防守？如果继续往下探，但依旧是下影线，是吧？就继续左侧可以看涨，所以这是目前短线上可以看到的。如果这里能够往上去冲，甚至补缺口成功有效，那么我们就可以看到周线是有机会过飘带的。当然，周线的飘带其实就是我们日线、龙门线附近，是吧？它可能还有一段距离，所以它的反转没有那么快。在这之前，整体以短线为主，比较好的机会可能进入到蓝 K 的时候，它会有一些比较确定性较高的一些反弹。如果还没有激活上海趋势图的同学，我们今天刚订阅阿哲同学，在右上角弹窗小卡片当中找到助教，记得及时去激活我们的上海趋势图。激活之后，您就可以看一下您手中的股票目前是什么走势，震荡还是下跌趋势，还是上涨趋势？不同趋势的操作方案不一样。震荡行情找蓝 K、白 K、黄 K， 是吧？做高抛低吸会比较好。下跌趋势呢，一般来讲就是做超跌反弹，但是要特别小心，一般顺势做空会更好一点。上升行情就比较简单了，是吧？回调找回调买点，飘带附近或者说龙门线附近的一个买点。所以不同的一个趋势，不同的应对方式，在上海趋势图当中你都可以找到答案。接下来我们看到下一只股票，我们看到谷歌，谷歌很明确的下跌行情，是吧？依旧是黄色飘带，不过它在下跌当中有一个酒后13，之前这一波下跌走到了一个神奇扭转，反弹走震荡，是吧？走到了酒后13的一个地方。好，那么酒后13产生之后，我们就说它是另外一种左侧的低点可能性，但是这里只是用左侧的激进投资者，你可以做买入，以附近的这种左低作为防守，不跌破依旧看涨。单中比较激进，而后右侧我们最好等一个信号，就是市场能够明显的有一个反包阳线，以或强势上涨，比4天前高的收盘价的 K 线会好一点。当然我们有彩虹带或者说上海趋势图，我们
更加右侧，更加判定左侧确实有九转了，这有13了，但是它只要没有出现紫色飘带的回踩不破这种右侧买点之前，我们尽可能仓位放小一点，做反弹，或者说我不做，是吧？我左侧就关注，等到转为紫色飘带，我再去根据左侧形成低点了，右侧去做买卖。当下是一个运线，按照右侧的看法，其实也有一个相对不那么右的，就是这个运线的上破，结合之前的九转和13，那么可以作为一个买点，作为博弈也是可以的。毕竟之前这里是不是有个大阳线有支撑，在此如果能出现一个运线上破，说明调整结束，震荡结束，还可以看一个涨，是吧？周线上它还是蓝色 K 线在紫色飘带附近，只是位置偏高，因为之前也有9后13在高位产生，所以这里是震出了一个8号 K 线，周线上在走8号 K 线。如果这里周线成为9号，后期是不是周线有9，日线有13，基本上左侧上的低点就会更加可靠。所以周线这个地方其实也有一些超低的这种反馈。我们再看到下一只股票是甲骨文，甲骨文阿哲认为有机会产生短线的机会，就有机会产生短线的一个交易行情。因为上期我们也讲过，连阴之后反包阳线，而且在飘带附近，你可以设一个止损，只要是个反手位去买一个右侧的仓位。在目前行情有紫色飘带回踩不破，右侧买点的是少之又少，所以你如果能够去尝试，也可以做买卖。当然，当下行情我们说过，指数环境你的仓位肯定不能重，目前的指数环境只能说短线看涨还行，看远了不太好，不太容易。而当下这个地方的空间价位其实是周线上还算安全的地方是龙门线，龙门线周线是在 147.578， 可以作为一个相对的支撑参考，并且它的周线其实也快到了9。而日线级别有买点可以尝试去买进，设好防守。那我们看一个小波段，可以去尝试追踪。昨天也是一个反包阳线，整体止跌有力度，还可以。我们看到下只股票是 MSTR，MSTR 它是也来到了一个左侧的9后13，但是它左侧9后13到的时候，右侧其实也还算是一个紫色飘带还不错，所以当下这里就有左侧的交易机会，右侧缺一点买点。当然，右侧的买点其实之前这里我们就说过有产生过，只是这里是2次回踩。一就是守护飘带，等待再次反包阳。那么之前这里是1次买入，那么这里如果能再反包，就可以做2次买点。结合我们的相关比特币等等的一些变盘时间，这个附近应该是有机会的。至少短线如果能够在比特币产生变盘点是低点的时候会更好。那么从周线来看，它就还是反弹。市场目前是在飘带附近受压，所以如果是在 MSTR Coin 中去选，一般阿哲也是经常说 Coin 可能慢慢的会比较好一点，因为 Coin 至少它的压力不会那么近，它有点近，146.094就是压力了，就在价格附近，所以它在周线上不是很好，日线上就还行。我们看到下组股票是微软，微软的看法还是左侧的一个建仓区域，只是左侧建仓区域我们来先看到第一个建仓区域，第一个建仓区是之前说的这个缺口和这个阳线的地方，它是没有跌破的。我们之前说这个地方如果跌破就要往下看那个缺口了，所以这个地方是没有跌破的。它下跌有一个9转，有蓝色 K 线，目前没有跌破这一个关键区间，所以还在左侧交易区当中。而后右侧等待反包阳线9转加反包，是吧？我们就可以往上看一波行情了。所以看一下这里有没有机会，如果给机会蓝黑消失反包，那么就可以作为右侧的买点。如果这里直接跌破，那么左侧我们就要依旧看到前方这个缺口附近，这是我们目前所看到的微软的一个行情走势。从周线来看，它其实就之前的白玉突破之后，我们现在就是在前面的白色 K 线的区间寻找止跌再启动，飘带这里可以作为第一个目标，423.83就差不多是左边高点之上这附近3根阴线这里。而后我们来看到下只股票是博通，博通昨天其实也有一个反包阳线，蓝 K 消失而后反包，所以可以作为一个看涨的点位，只是它的趋势不算很好，但是比特斯拉好一些。它整体来讲也是稳定的一个飘带下行，但是它还是偶尔会突破飘带，是吧？像这一次也突破了飘带，不过它又跌破了，所以趋势上它只是反弹比特斯拉强，但是整体还是一个下行趋势。所以这种地方看到反弹，但是压力比较近，它的压力就在飘带这里，飘带的下沿是324.761，上沿326.853，最多也就往上看到龙门线334.979，所以这种地方做反弹，而且不算特别强，可以把止损放在前低，这个地方往上看大概也就1:1。当然我们可以看一下到时候的压力反馈，如果没有什么压力反馈就更好。我们来看到下只股票是 AMD， 它整体来讲就
相对之前所讲的一些空方趋势，一个价格会好一些，因为它出现了9后13，而后它是往上在突破飘带的，它已经站上飘带了，所以整体在市场最近下跌的过程当中，它能够有这种走势，说明还是比较强劲的。而我们也跟大家去讲过，它这里出现的这种阳线，它的实体是不小的，所以在这种行情弱势下，它还能够有这种阳线产生，说明这个资金应该是有异动的。所以这个个股和 APP 一样，是阿哲最近比较多去看的，也像是跟微软等等一样的，我们看的比较多的。目前飘带是站上了，即将转为紫色，它的上沿是200.512，下沿是199.685，可以作为一个关注点。在这种弱势行情当中，要关注一些很明显看跌、相对不一样、相对比较异常的股票。这里不跌破，我们之前买进的筹码就等待再次的收阳线去加仓，当然最好是反包阳线会好一点，因为现在行情比较弱，你的每次的买点相对来讲右侧来讲最好是确认性更高一点。而从周线来看，它是不是一个蓝 K 后收阳线，虽然不标准是一个反包，但整体至少是收出一个不错的上涨，高开高走。我们看到飘带周线的飘带压力是210.74，它的上沿是217.803，这是周线上所面临的上方的压力，如果能够过去，那就比较好了。下一只股票我们再来看到 HOD 它其实也是九转之后来了一个9后13，前面的左低其实也没破，但9后13之后价格产生了一个晕线没有上破，而是往下破，所以这一点是不太好的一个事情。价格走势这个地方就小心，它还在顺势下跌，没有右侧的止跌点，要等待明确的右侧上涨，再去考虑从左侧低点的可能性。因为它整体是偏弱的，在周线上也是九转之后一直走震荡，它的多方有点太弱了，没有特别明显的这种启动的迹象，所以有机会是左侧的低点，但多方不给力，没有特别明显的资金的进场的这种迹象。看到飘带的一个上沿的压力是76.927，再看到下只股票是 APP 就是上期我们所讲的，左侧有一个连阳上涨的9，右侧有一个下跌9，下跌9它其实没有破左侧的结构的支撑点，那么这种情况下出现了九转后我们的反包阳线，这一天就是一个左侧右侧共同产生的一个买点，所以当前是站上飘带，所以这个地方其实我们也可以说是一个加仓点，而后它有一个缺口，接下来我们就可以看一下，它如果收阴线跌破缺口就要减仓，因为现在市场环境并不稳定，好，所以这一天是买点，这一天可以做加仓点，而后我们以缺口作为强弱之分，如果收阴直接跌破，隔天直接跌破就要减仓了。如果把之前的九转的下方的支撑位400.82也跌破，就要止损了。所以我们目前把仓位控制好，整体是一次买进2次买进，要知道什么时候容易走弱，收阴跌破缺口容易走弱，那个时候要减仓，否则我们这2笔仓位就往上继续看一波上涨回调的趋势上行。而从周线来看，它其实也是一波跌到9之后出现不错的反弹，它是少数出现下跌9，周线上也是蓝 K 并且蓝 K 反包的，所以当下就可以看它是对于蓝 K 反包之后的强势阳线回踩后再往上去试探飘带的压力在周线上它是503.473，那么周线的飘带是503.474，可以作为一个参考点。下一只个股我们来看到 SOXL， 这个股它是相对也在震荡当中，最近不算是很弱势，毕竟它也算砍跌，市场最近暴跌，它并没有去继续破左低，价格走势下跌，而后有蓝 K 出现九转并且反弹的过程当中是遇到这个飘带一直没能够去突破，所以当下还是在飘带之下压制。那如果压制时间长了，是不是还是要往下去走的？因为飘带它是一个空方趋势，它在一直延续过程当中必然是往下看的。当下还是阴线多，阳线少，所以空方较强。在这中间是一个晕线产生之后没有突破，除非它能够突破，否则这个地方还是压力比较多，往下的概率可能目前来看还会大一点。那么下只个股我们来看到 Circle 它是在走出了单边连续上涨，完全是一个转势的上涨行情之后，出现了很明显的飘带的发散以及稳定。那么这种情况下我们就知道它是一种相对的反转行情，那么市场回调时就可以找2次的做多机会。那么这一个回调我们看到龙门线它当下是109.857，所以龙门线作为一个关注点，因为市场在往突破龙门线的动作的时候，它会进行2次的回踩去确认。如果龙门线是直接跌破的，说明这一波它还是不稳固，那么需要多次去试探，甚至转为一个高位的震荡。所以最好龙门线的回踩直接能够出现继续的一个启动。所以当下还是一个回调过程当中，没有特别明显的上行行情，还在有低点出现。
飘带的一个上沿是第一个支撑 117.30， 从周线来看，它当下还是一个黄色 K 线，所以既然它是黄 K， 说明周线的风险是存在的。那么我们在日线的买点，你做一个回调买入短线是可以的，但最好不要看太远，因为周线的黄 K 要等它消失调完之后才有更大的空间，否则周线这里黄 K 不出现风险调整释放，它往往这里还有一个可能面临周线飘带的一个回调。如果是对周线飘带回调，那么可能就是左边这个突破的高点附近了，还是有一定空间的，所以这是要注意的。所以回调买的那一笔最好是先看短线，不要看太远，是吧？如果不能过左高，直接就要准备卖掉了，就要小心它可能是跌破往下去看左边的这个平台，当它要去左边这个平台，必然有一个动作，飘带还有龙门线无法撑住，直接破就大概率要回到平台。如果这个飘带都不破，那么找这附近的买点，还有机会往上再看一个小高点。接下来我们再看到下只股票是 Meta， 有同学也去买了 Meta 的一个反弹，但 Meta 这个个股呢，它虽然是一个震荡的下沿，并且它有蓝色 K 线和九转产生，但毕竟它的九转之后还在下跌，所以它这个蓝 K 是加速产生的。所以这种蓝 K 后加速产生的一个反弹还是风险性比较大的，虽然它有一定空间能够跑到这个飘带附近，它的压力比较远，并且有个震荡的左侧支撑。不过这个毕竟是一个弱势，它是跟指数同步，甚至比指数还强烈的一种下跌连阴行情。连阴之后要反弹，一般受阻会比较大，所以这种情况下，第一就先看我们的这个飘带 628.928， 这是第一个压力，第一个明显压力不一定能够来到这里。当下有蓝色 K 线，但是没有仿包，没有阳线，但是消失了，所以差一根阳线去确认，所以这种地方就只能说是弱势股的一个反弹概率更大一点。从周线来看，目前是准备走到9后的13了，目前走到11根 K 线，往下调多2根，可能就会到9后13，到时候可能才会有一个更明显的周线的一个行情。当下还是一个周线走九转之后，在不断的在前面九转当中在震荡，所以这里可能没有那么容易产生太强的一个反弹。接下来我们来看下一只股票是 OKLO， 这个股还是稳定的，跟特斯拉一样，很稳定来走一个连续的下跌，连续的黄色飘带中的左侧下跌，当边下跌。最近也是连续阴线，连阴之后有一个止跌阳线，但是它不是仿包，并且这里哪怕是仿包，它也不太是一个太好的一个买点，因为它太左侧了，这里买太左侧了。在周线上也是连续的一个蓝色 K 线，没有出现止跌阳，没有仿包之前，这个地方顺势下跌的概率会更大一点。当下行情关注它有没有仿包，有仿包再看飘带的下沿 59.5， 这种就更危险了，这种超跌反弹，因为它的趋势太左侧了，它最好等右侧的一个行情会更好一点点，等一波反弹能够站上飘带转为紫色带，当然转紫色带就类似这种一波反弹转紫色带回调，找这个附近的买点会更好一点。当然这附近当时这里是直接跌穿了，没有买点，所以这里比较可惜。我们再看到下只股票是 PLTR 算是正常的一种表现，因为它是一个震荡之后时间够了出现了启动，而目前仿包阳线飘在之上，所以这里可以作为一个买点。价格走势虽然没有过左边这个阳线的高点，但确实也有启动迹象，是吧？也有仿包，所以这里可以作为正仓之后的一个买入点。上方可以看到压力位 167.889， 那这根阳线它出现的时候相对比较快，真的是要追才能够去买进了，否则你等到收盘时有点偏高了，空间就比较小了。我们看到周线上当下过了飘带，周线是一根阳线，震荡2天再仿包。如果本周能够保持住，那么我们下周是不是可以看到 169.4？所以当下我们也可以看到 169.4 也在龙门线附近，所以这个地方就是周线和日线的共同的一个压力，所以这里可以要注意了。这个地方买了货，我们往下看它的反馈，在这里不要有太明显的压力，如果能直接过就更好了，那有机会是一个反转了。如果这里又是个压力回落很强势，这个地方可能就到一个头了。我们再来看到下个股票是 Coin， 那 Coin 它是不是也跟 MSCI 是一样的，或者说它有点像这个 PLTR 等等的，因为它也是个黄色 K 线，而后震荡，目前是没有启动，但之前其实出现过一些买点，当下是没有跌破前面的2个缺口，所以整体还算强劲，整体的思路和 MSCI 是一样的。不过现在阿哲看一下周线，好像有点记错了，刚刚我们说它离周线的飘带是比较近、比较远的，但其实也差不多，它也跟 MSCI 是一样的，相对靠近。飘带的下沿是 204.488， 上沿是 249.625， 所以先过下沿，再往上看上沿。当下这里是被压制着的，是被周线的压力压制着，所以最好能够有一个启动明显的阳线，再往上去看下一个目标。
整体的走势趋势还是不错的。我们再看到美光黄 K 之后正常的一个风险释放，也是一个左高突破之后快速的一个回落，强势的顶分型，正常回踩到飘带附近而后跌破了。那跌破的第一根，等待今天跌破第二根，第二根一般会有多方的进场补救的行为，这是我们要去关注的，是否是多方强势？因为如果多方强势，它正常在破了飘带之后两根之内一般会有多方进场。那么现在看一下，是否能够在今天或者说我们明天看到多方进场的痕迹，有说明这个飘带还是有用的。当下需要去确定一下这个飘带的有效性。下只股票是亚马逊，亚马逊也是走到了9后13黄色飘带，但是它的一个结构不太好，因为它的飘带也是不断被跌破太多就不太好了。虽然跌破2根之后有多方，跌破2根有多方，但是它连续跌破了。而目前在飘带附近还遇到了长上影线有压力，这个时候它有一个缺口是好的，那么就缺口不要被快速补掉，然后能够产生支撑，站到飘带之上，收一根阳线确认，可以做一个交易点。目前飘带之上，它得要站到210.806才行，缺口不补就还有机会，缺口如果快速被回补，那么这里就说明飘带是压力了，就要小心。以上就是3月24号美股盘前行情快报，希望对您能够有所帮助。更多精彩内容，我们下期再见，拜拜。